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艾先生。今天我教大家如何零成本来搭建自己的导航网站。有了导航网站之后呢，它的好处非常的多，比如可以把自己喜欢的工具啊、喜欢的网站分门别类的放到导航站上，还可以把自己的导航站呢分享给朋友，分享到更广大的网络，让所有人都能够访问去使用。还可以呢放自己的一些广告啊、网盘拉新等等，简直好处是非常的多。接下来我手把手教大家如何去搭建导航站。首先我们打开导航站在 Git 上的项目地址，项目地址里呢有对这个项目的具体的一些介绍，大家可以了解一下这个导航站的一些特点。同时呢它也有一些安装的方式，但安装的方式呢大家可以忽略掉，因为它安装方式呢需要对代码有足够的了解。今天我教大家的方式呢是非常傻瓜化的安装方式。所以说呢，我们第一步的话呢，是先把这个网址呢，复制下来。网址呢，我也会放到我这个说明文件里，大家可以自行去看。然后导入到新的一个仓库。这个 URL 这里呢，就刚刚我们复制的网址、项目的地址粘贴进去。然后代码的用户名填一个，然后仓库的名称呢，我们可以随意的填一个。建议用相关的用户名、相关的仓库名称是更好的。然后我们点开始导入。导入成功后，我们的第一步就完成了。第二步呢，我们就打开 Washo 这个工具，然后来到之后呢，我们点击开始部署。第一次呢，我们还需要登录，我们直接用 Git 账号登录就可以了。登录成功后呢，我们就看见我们刚刚存储到存储库的一个项目了。像这个项目，仓库名称就是我们刚刚创建的这个项目。然后呢，我们点击进入。点击进入之后呢，它会要求我们呢创建一个环境变量。这里呢，我们可以先不用管它，我们直接部署就可以了。部署呢需要大约3到5分钟，我们耐心等待。我们的网站呢就部署成功了，我们可以呢直接进去呢进行一些管理。这个就是我说的网站的管理页面，确切来说是我们部署的管理页面，还不是网站后台。那我们点击访问，大家可以看到我们的网站呢就给我们生成成功了。然后呢，这个呢是他们给我们的一个网址，是他们给我们分配的子域名。我们随后呢也可以呢去更改子域名。确切来说不是更改子域名，是我们购买一个域名，用我们的自己的域名来重定向过来。这时候这个网站呢只是一个前端网站，是我们导入仓库时网站自带的一些数据。这些数据呢我们都是可以更改的。包括这些导航站的数据啊、分类的数据啊、网站的名称、图标等等，包括还有它的视频，我们都可以去修改。但这时候我们还不能进入后台，因为我们部署的时候我提到了我们环境变量还没有设置。那么接下来呢，我们需要设置环境变量。设置好环境变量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登录我们的后台来管理这个网站，去修改网站的所有的内容。首先我们在文件夹里新建一个文件，文件的名称呢设定成这个。设定好之后呢，我们用记事本打开，然后我们在记事本中粘贴到这段内容。这段内容呢，这些 ID 都是需要我们去 Git 里去配置一下。那么接下来我教大家如何去配置。我们先打开 Git 的开发者设置，然后新建应用，然后应用的程序名称我们可以起一个，随意起就可以了，暂时起一个。然后首页的网址就是我们刚刚分配的自定义的网址，复制，粘贴一下。应用说明可以暂时不写。授权回跳地址的话，那我们只需要
这个部分替换成我们分配好的域名，然后把这个部分带上就可以了，然后注册申请，这样我们就成功了。它会分配给我们客户 ID， 还有客户的密钥。我们先生成一个新的客户端密钥。这个密钥呢，我们需要复制它，下次的话呢，我们就无法再看见它了。接下来我们把刚刚得到的客户 ID 和密钥替换进来，然后我们的仓库配置呢，就是我们仓库的用户名，还有名称。这个主页地址呢，我们默认不动就可以了。这里我就输入好了我的用户名，我的仓库名称，这里不需要动。然后我们接下来设置 API， 这里呢是用着用户匿名投稿用的。我们继续打开 Git 的开发者设置，其中个人访问令牌这里呢，我们选择细粒度标记，然后选择生成新令牌。生成新令牌呢，我们给令牌呢起一个名称，这个名称也可以随意起。然后到期日呢，大家可以看着来选择。然后呢，存储库访问呢，我们可以选择自己刚刚建立的存储库。添加权限这里呢，我们要添加这3个权限，把这3个权限添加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选择获得 token， 这样我们 token 就获得了。这里呢，我们也是再次呢要把它复制下来，因为以后呢就再也看不到它了。我们获得个人令牌之后呢，在 Pet 这里呢，把个人令牌粘贴进去。然后接下来我们配置这个，实际上这个配置的就是我们的域名。这2处就配置成功了。然后再配置这里，配置这里的话呢，也非常的简单。我们打开终端，然后输入这一段，然后我们就会得到这样一段代码。我们把这段代码呢复制进来，然后粘贴进去，这样我们的环境变量的配置文件呢就配置好了。接下来我们导入进去就可以了。我们回到我们沃搜的部署管理后台，左着菜单呢选择环境变量，在这里呢我们新增环境变量。这些内容呢要填什么我们暂时先不用管，我们直接在这里呢导入我们刚刚上传的文件就可以了。它会自动呢把我们都填写上，然后我们保存。这个时候呢我们还需要呢重新部署一下，再点右下角这个按钮，它会重新继续部署。我们还是需要等一段时间就可以了。这样我们的环境变量呢就部署成功了。部署成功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管理网站的后台。在网站后台后面域名后面呢加上 admin， 就能够进入管理后台了。我们用 git 登录，大家可以看见我们就成功进入后台了。在后台呢，我们可以管理所有的东西，包括所有的分类的管理。这是网站已经自带好的分类，那我们可以给它删除掉或添加新的分类，包括视频的管理，还有站点的管理，这都是添加好的站点，我们可以删除掉，也可以去修改它。这是修改、删除。我们添加站点的时候呢，它还有很多的一些其他的功能，比如说我们把一个站点的网址给它之后呢，它就会自动的联想出来网址的所有的内容，比如说 YouTube 自动的给你添加好，还有这个信息都弄好了，非常的方便。
然后占点图标呢，我们也可以去上传，它也会自动的去获取。同时呢，它有很多的后台的管理的功能点，具体呢，大家就是自行去研究吧，就非常的简单了。比如说网站的标题啊、网站描述修改等等都可以。同时呢，如果说我们想不用他们给我们的分配的域名，想用一个更酷的自己的域名，那我们呢就可以去它的后台呢去购买域名。在它这里呢有一个域名管理，在这里的话呢，我们可以给我们的项目呢用我们的一个域名，在这里呢输入我们购买的域名就可以了。同时呢，这个网站呢也支持去购买域名。你在这里呢可以选择想要自己的域名输入，就可以购买了。购买之后呢，就可以在这里呢分配你购买的域名，以后打开你的域名就可以上这个导航站了。今天整个导航站的搭建呢，我就讲完了。如果说大家有什么不懂的地方，欢迎留言，我们一块来交流。我认为这是最简单的搭建导航站的方式。谢谢大家，如果大家喜欢的话，欢迎点赞和关注。